你好，我叫叶子。乌雅叶子，我会用一生的时间来呵护你。你俩当年为什么一次又一次背着我在一起？我要你亲口说，你爱我，你心里只有我。我爱你。如果今天你不把他开除，我们公司就第一个解雇他。我这次要叶子身败名裂。今天是我的大好日子，我不许你伤害他。伤害？到底是你们伤害我，还是我伤害他？我乌雅叶子，原本是剧本设定好的女主，但是总有一个死对头，一次又一次，一次又一次的抢走我的男主，让我沦为了万年女配。现在只剩最后一次机会了，你惹的祸，你得补偿我，帮我开挂，看我怎么把女主本拿回。不就是手撕绿茶吗？你们休想结婚！你竟然敢勾引我男朋友！你给我冷静点！乌雅叶子，你给我等着！这就是你的孩子？是的，我为度假村策划了一个关于守护的爱情故事。非常好，完全贴合我的设计理念。我觉得你和以前有点不一样。放心吧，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支持你。干杯！你能不能不要再胡闹下去？如果你愿意，我可以重新追求你，重新爱你。叶子，我觉得这一刻我是世界上最幸福的。我不同意！什么狗血的剧情？你马上要通关了，为什么现在放手？你们系统烂本太多，这次我的故事我要自己写。